河南洛阳挖出曹操墓，不要惊讶，这就是曹操的头盖骨。作为盗墓界的祖师爷，曹操的墓在2006年被一名农民给挖了出来。曹操怎么也不敢相信，自己在地下的安身之所，竟然也被后人给挖出，遗弃在郊外。至于曹操墓究竟在哪里，在历史上那就是一个谜团。就在2006年，河南安阳村民发现了一个盗洞，随后考古专家对古墓进行了抢救性开挖，结果却令专家大失所望。进入古墓后，所有的棺椁已经被盗墓者打开，尸骨散落一地，甚至在墓室内还发现了盗墓者留下的矿泉水瓶子，一个是98年的，另一个则是07年。可以说曹操墓已经有好几波盗墓贼光顾过。那么这个曹操墓到底是怎么确定的呢？转机就在2009年，当时在清理古墓时候，突然考古队员发现了一块石牌，石牌上清楚地刻着魏武王3个大字。要知道魏武王就是曹操，而整个大墓的面积就达到了700多平，从规模和宏伟程度来看，这就是一座王侯将相的大墓。而在接下来的挖掘中，出土了更多属于曹操的魏武王的令牌以及钱币，这也确认了墓地主人就是曹操本人。那么曹操作为盗墓鼻祖，怎么就没想到后人也会挖出自己的墓葬呢？当然曹操也是十分聪明，毕竟他的墓葬也隐藏了1800年，眼前的墓地就是一代枭雄曹操。1800多年前，也就是公元220年3月15，曹操于河南过世。为什么说曹操是盗墓鼻祖呢？因为在曹操刚刚开始创业的时候，为了得到军饷，曹操开始大发死人财，那么就要盗掘各地名人墓葬，盗取金银珠宝。为了获得准确信息，曹操还特意建立一个部门，那就是摸金校尉，直接归曹操管理。可以说被曹操挖过的墓也是数不胜数。那试问下，难道曹操就不怕自己死后被后人挖出来，重蹈挖坟掘墓的悲剧吗？所以曹操也就有了一种特殊的埋葬方式，那就是72遗冢的故事。所以在1800年后，曹操的墓冢才被找到。正因为曹操是盗墓鼻祖，所以他在陵墓附近并没有建设像样的陪葬品。要知道曹操可是一代枭雄，虽说没有做过真正的皇帝，但他的权力并不亚于皇帝，在三国当中其实力也算是最强的一位。可以说像他这样高贵身份的人，至少也要有大量的陵寝或是衣冠冢，可以看出曹操生前就是疑心重。河南挖出曹操墓，可以说这样的发现足以震惊世界。当考古队立马赶到现场后，也是相当惊讶。曾经不可一世的曹操说过，我们永远不可能知道他埋在哪里。的确，在经过1800年的寻找，终于发现了他死后的栖身之所。我们知道刘备埋在成都，也知道孙权埋在南京，唯独经过1000年之后才一睹曹操的尊容。不得不说，曹操还是有他的过人之处。在历史上有关曹操墓的传闻总是各种都有，最有名的就是72冢。在历史上有记载说，曹操遗冢72在漳河上。从那以后，很多民间盗墓团伙总喜欢在漳河上盗掘古墓，奈何每挖一处都无功则返。就在1971年，专家为了揭开曹操墓真相，特意将漳河上的这些大墓足以排查，唯独没有发现里面有曹操的墓地。那么曹操的墓到底在哪里呢？这也给专家组带来了很大的疑问，直到今天才真正发现了曹操墓。那么曹操墓到底是什么样子呢？今天我们就一起跟随小编一同探究曹操墓。就在2006年，河南一村民在给庄稼浇水的时候，意外发现稻田里的水无论怎么浇灌都无法浸透庄稼，于是就四处寻找原因。在稻田的尽头，
他惊讶地发现，居然有一个大洞，大洞深不见底。村民觉得蹊跷，就回家把事情向有关部门反映。最终，专家断定这是古墓入口。为了防止被盗，专家立马展开抢救性挖掘。那么，历史上真实的曹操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呢？所有人都知道他是个多疑残暴、宁可我负天下，莫要天下人负我的乱世奸雄。那么，曹操纵横天下40年，也奔波了一辈子的一方霸主，死后是怎么处理后事的呢？河南挖出曹操墓。是的，不要惊讶，你没听错，这就是曹操的头盖骨。作为盗墓界的祖师爷，曹操的墓在2006年被一名农民给挖了出来。曹操怎么也不敢相信，自己在地下的安身之所，竟然也被后人给挖出，遗弃在郊外。至于曹操墓究竟在哪里，在历史上那就是一个谜团。就在曹操临死前，他颁布了最后一道命令。曹操嘱咐家人要学会做鞋、织布，万一以后生活不济，这些必备的手艺可以养活自己，也不至于流落街头。也将自己生前那些过多的钱财分给了其他兄弟，让他们一定要节俭，并要求自己的丧事一切从简。曹操于公元115年出生，直至220年在洛阳病逝，享年66岁。他出生于宦官世家。据《三国志》记载，曹操是汉襄曹参之后，他的父亲曹嵩是宦官曹腾的养子。那么曹操墓中出土的那些东西足以证明呢？就当曹操破碎的头盖骨出土的时候，有人质疑是曹操儿子，但考古专家在墓中挖掘到的魏武王常用的石牌时，才真正确认是曹操本人，而非是72种的其中一种。所以就在2009年入选10大考古界发现。那有人就要问了，为什么曹操的墓可以入选10大考古发现之一，而在成都刘备墓还有南京的孙权墓都不能成为考古发现之一呢？《三国演义》虽然给曹操扣上了一顶贼人奸雄的帽子，但有史以来，我们后人似乎都对曹操更感兴趣。这就要说到，在曹操身上有太多让我们学习和研究的地方，所以曹操墓的发现才能入选10大考古发现之一。那么你对曹操本人有什么兴趣呢？